我家二宝是个早产儿，从出生身体体质就不好，稍有不注意感冒、发烧、咳嗽、腹泻等常见疾病就随之而来，我们一家人可是不少费心。婆婆是一名老医生，她深知是药三分毒，宝宝本来身体就不是很好，何况孩子的免疫系统还不是很完善，根本受不了药的刺激，所以从小宝宝生病，婆婆采用健康无副作用的食疗方给宝宝调理好的。有一次宝宝咳嗽，婆婆立马去买了洋葱回来，蒸给宝宝喝。第二天宝宝的咳嗽好转很多，才喝2天就没有咳嗽了。你们说神不神奇？洋葱水的制作方法也超级简单，把洋葱洗干净去表面，把整颗洋葱浸在水中，用刀快手切开约6片。很多人很怕切洋葱，因为会一边切一边流眼泪。其实把洋葱浸在水中，切开时便不会流泪。把已切好的洋葱放在碗里，不用加水。待洋葱反转放在碟上，煮滚水后把洋葱放在蒸架上，用中火隔水蒸。蒸30分钟，碟上淡紫色的便是洋葱水，把洋葱水倒出来便完成。一颗洋葱可以蒸出约60毫升洋葱水，蒸熟后的洋葱可以留着来用制作晚餐。蒸好后的洋葱水有微微的甜味，我家姑娘说好好喝，喝了2次，晚上就没再咳嗽，第二天又喝了1次，彻底好了。看着宝宝不再一直咳嗽，宝妈我心里很安慰，宝宝的健康是我最在意的，而且这个方法不仅对宝宝适用，全家都是有效的。赶紧给你家人试试吧，分享给更多的人哦。冰糖梨水对于肺燥咳嗽也有奇效哦。将梨切块或者切片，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冰糖，熬煮至水烧开为止。